每日创作一章，从暑假起不停歇。二星高中商业类广设科陈立慧同学以独树一格的插画风格，摘下全国第二名商业广告类金手奖。的画风比较特别，比较写实一点，也用使用广言。大部分选手比较没有在使用广言。广告饮料可以让你的画面看起来更亮更干净。我们想要去找到自己的一个风格跟创意，跟别的学校不一样。这也是我们这一次为什么可以比较突出的原因，因为我们可能这样看下去，会有很多的同学的作品几乎都是以插画风格，然后我们刚好是跟大家的风格是完全相反的，所以在这一次的比赛里面就很容易突出。另外，抱回文书处理类全国第三金手奖的资础科叶景慈同学，配合科内的规划，以赛教学，累积实力变成应战经验值，设定一套属于自己的电脑功能快速键，在短时间内完成所有的作答。就是因为平常做事情就是满满的，然后这个职种又只能在一个小时内要做完六道题目，你如果平常有些步骤你可能要按好几下才会出来，你如果设定快速键，你可能只要一个动作就会找到你要的东西，所以累积下来就会可以增加很多思考后面的东西的时间。这是我们四年内第二度挤进前三名。技职教育很重要，就是在培养学生的专业技能还有实作能力，所以固然在训练的过程中很辛苦，但是明年度我们还是会勇于突破自我。全国高中中等学校技艺竞赛被视为高中职学生技艺界的最高殿堂，获奖的选手可以获得企业界预聘等就业机会外，也能够得到四技二专技优保送入学及技优甄选入学的加分资格。透过这样的比赛，让技高的学生有展能的机会，也让各界能够看到技高的孩子他们自己的潜质，还有就是他们在学习方面所获得的一个成果。我相信这些孩子的技能未来再透过他自己不断的精进，可以对接到未来他的职场，在职场上面更发光发热。鼓励孩子发挥自己的兴趣专长，并加以训练，累积解决问题的经验，为未来的梦想铺好最扎实的路。记者蔡小军，基隆报道。